俺山上木农哪个？俺山上木搁这看孩儿，搁这看孩儿多。嗯，他这俩都上班了。俺孩儿搁家头，他都多了，是吧？嗯，他都不下手了。人老的多吧，不适合年轻人。俺说的就是，嗯，就是。老的耐好工，嗯，不强调那些。嗯嗯嗯。搁俺家喽，俺家做饭就是不是俺妈做饭。嗯。俺妈做饭喽，俺都不吭气。都不包摊也不着。嗯，不包摊，不包摊。人家谁做，人家谁有发言权。那就是。老菜系家祖宗可妥了，嗯，老菜系了啊，嗯，什么你知道不知道？就是春节那时候，咱不是拍的菠菜面条啊？咦，前两天我真想买点菠菜，你知道不？吃点菠菜面条，我真想买点菠菜。哎，马上种菠菜，快该种菠菜了。七月盐水，八月播。嗯，七月。那你不是七月八播？啊啊，两个都种嘛。哦。我今儿干活了啊，我得多吃点。家里了，吃鸡蛋不吃？不吃，我不吃，我也不让你。我也不怎么好。俺这调的蒜汁儿，也全蒜汁儿。嗯，今儿都不吃。你是长了玉米菜？俺长玉米菜。我长了红豆。你说红豆吃着好啊？嗯，就是好啊。嗯。嗯。好吃啊，中吃不中了。别看大老粗，你往瓶盖拧不开，下地能弄，分把子能捞，瓶盖拧不开。那不好拧啊。这女人是不是都是瓶盖拧不开？那谁的？哎，老了没那大劲儿。吃点上回寿面去，吃点任务来啊。嗯，不行大。你看这任务了，你咋不中吃？搁冰箱里放着的。中吃几种？你看馍馍，那面条不热热净吃啊？我一看，快点。嗯。饭是好吃啊。剩饭热饭点，是吧？嗯，那还肉不给，那还肉不给他换。真的真的。张妹儿。你下的面太慢了。还是自己压的面条好吃呀、啊。嗯，就是压的面条，就是好吃、啊。你这是面条好吃、啊。面筋。嗯，面筋。都是软的，黏糊糊的，都装货呀。嗯，你没听，你没听见说，没有对比。没有伤害，比较你都知道啥好吃啥不好吃是吧？嗯，对。嗯，都是啥吃？就是喝属于啤酒。又喝喝啤酒。家门不吃羊。狗肉。羊肉、兔子肉你都不吃？嗯。啊？那我没吃过。那你是记住啥的？你不记你可不吃是吧？谁跟你不记我也不吃的。还弄红烧了，红烧锅拿来了吧？嗯，你吃。叫我吃我不吃，我明早俺爹还活着的，我给俺爹拿去了。就是不热吃。你搁这咋是一类的？猪大肠最起码得五十吧？煮熟的吧？啊，下水啊。啊，那就是。煮熟五十都买不了。呀。哈哈哈哈哈。还是，你出两单了吗？谁吃了？我吃。俩都谁吃了？谁给俺？我吃半人。我们吃住了。那都我装。嗯，他这肉丝儿给吃吧，拿来挪，给我顶换换，给我带来半天了，我吃了它，养蛋。哈哈哈！哎，吃可香，管他。哈哈哈！鸭子，鸭子骚人。我听人家说吃啥补啥，吃肉补肉，那吃兔子补兔子，那吃兔子你是吃兔子，那吃兔子让你肉是补肉的，那你吃兔子都得补兔子，你说那都是，那你要吃羊蛋子得长羊蛋蛋，那
你吃俩，你长两个多了。兔子肉是。昨天叔母俺俩搁这吃饭的时候，不是问都啥，又说全羊还有全狗啥了。其实吧，我没有吃过狗肉啊。然后就是吃饭说聊天开玩笑的嘛。啊，对。没吃狗肉啊，大家不要弄我，知道不？俺狗认识昨天差点给我弄烦。狗不一样。嗯。狗也不一样。狗是你们家狗是人类的朋友的。嗯。狗咬你那时候也可行了。拽人家腿都不丢啊，就是太活着。嗯，我给他狗吃了吧。嗯，也不是，那你看吃了。今年弄红薯了，给我做点，叫我尝尝。弄那红薯茎的，那磨了渣，弄那茎的给他晒晒，一打打的给他弄点那那。必须得给你吃吃来，尝尝那啥。尝尝好。尝尝来，看哪是这炸面馍，辣了很辣了，尝什么？就那可作白啊，人这那玩意儿，你不懂，吃的真的弄那。吃真好了，我跟你说。吃好了，这就是他作白、啊。我跟你说，都省到那1942，我跟你说，你啥你都吃。早以前可是弄那个，早以前要说吃的可烂，你不知道，那吃炸馍弄啥？俺爷跟着俺他爷去要份儿，去驻马店那要份儿。嗯。延陵那一片。啊。往婆老那要份儿去了。啊。所以说，真的都得珍惜粮食，你知道不？不能浪费，能吃到啥就吃到啥啊！是不是、啊？弄的碗必须得舔干净，知道不？不能浪费，这不能。嗯。去驻马店那要饭。延陵那一片。啊。往婆老那要饭去了。啊。所以说，真的都得珍惜粮食，你知道不？不能浪费，能吃到啥就吃到啥啊！是不是、啊？弄的碗必须得舔干净。